欢迎各位再次收看虎扑汽车的变形金刚分享时间，这是我们1641集。今天还是给大家分享 SS 系列 Game Edition 的 Barricade War for Cybertron， 这是电玩系列的。那么这个插图呢，如果我不告诉你它是 Barricade， 我跟你说这是 Megatron， 我相信你也会觉得是嘛，对不对？没有啦，可能只有我觉得是啊，因为我没有玩过这个电玩啦啊、哦。上一期的话给大家分享 Voyager Class 的这个 Artemis Prime 的时候呢，啊，我自己也承认说我没有玩过电玩，但是呢，没想到没玩电玩的话呢，做了一个误判啊，就是这个武器，啊，跟手臂啊是要拆下来做一个组合，这个的话呢是有致敬到游戏里头的一个设定了啊，但是这样一来呢，你这个手还是你没有地方存放，我觉得这还是一个问题了啊。那我们今天跟大家分享的这一款 Barricade， 它是一个 Deluxe 等级，可是它的分量呢其实非常的大。我们先看一下，你看它的体格很壮硕，那身上的空洞呢不能说没有，但是基本上隐藏的非常的 OK。 大腿内侧这里虽然是空的，但是因为它是黑色看得不清楚了啊。后面有一个很大的背包，但是这个背包呢是有造型的啊，我们给各位看一下，其实是一个类似于是一个推进器的感觉啊，所以这一款玩具的话呢，前后左右来看，我都觉得架势相当的不错。那髋部是一个球形关节，比较偏松，还有这个地方，脚板的这个地方，这个关节也是比较偏松的。所以这个人物的话呢，站立的时候，有时候呢，要么会前倒，要么会后倒啊，你看往后倒。那如果稍微把它重量往前放一点就没有问题。可是它这里的支持力度呢，是有一点弱的，加上呢，很久没有出现没有接地的关节的官方玩具 AI， 所以呢这一款玩具的战力性其实是比较差的。然后它的武器一样呢是要把整个胳膊给拆下来，那我们把这个胳膊给拆下来，然后装上这一把小枪啊，真的是再小也不过啦，这个感觉气势小了很多。那我们的话呢也知道了呢，官方呢是为了符合游戏的设定，它这个大枪的话是可以拿下来的，那我们这个枪呢就可以做一个互换。那这个互换的时候呢，由于这边有一个造型的干涉，所以你稍微折一下把它给扣进去啊，刚刚咔的一声是巧合。 OK， 这样一来的话呢，这个炮果然大上很多，这个气势就不一样了啊。但是毕竟这个枪不是属于你的，那它扣回去的时候呢，各位看到啊，这里啊，我不小心玩到有个小白痕啊，不插进去的时候不小心弄出白痕了。然后你看到这个地方，这个圆圈它并不是纯圆形，它是有一个卡扣的啊，它是说有一个防呆的，你必须要按照一个规定的方式呢把它给扣进去。那是索性它的这个枪啊，你就不拿在不换的时候呢，它后面有一个地方可以背着啊，在这里哦，好加载啊，它还能够把它扣在后面。那它背后的话呢，有个这个板子，这个板子呢跟后面的这个 L 型这个呢，我建议是这样子，先过去这个再压过来啊。这里的话扣下来的话呢，它其实是靠的这个地方这个凸啊卡进这个凹槽里头，它卡的其实并不稳啦啊。我是建议是摆这样子，如果你硬要把这个东西先进来，这个地方再扣上去也不是不行啊。但是一来这样脚的站立性就更差啊，因为它的脚的话呢会更容易会让身体往前倾。那我刚好提到它的塑胶，其实如果你有玩过领袖之证第三季的玩具，那个时候的玩具的塑胶就是就有一种好像是，我不会讲，就是有点软软的，不是那种很坚硬的塑胶，这个感觉就跟那个时期的玩具很像啊。那这款玩具还有一个缺点，它的可动性其实没有我们想的那么好。头啊是一个球杆没有错啊，头雕也做得不赖。手臂的平举呢，这里虽然有做出一个很好的开口，但是造型限制实在太大了啊。然后你会发现呢，它的一个手臂啊，它的这个门板手居然是在内侧而不是在外侧啊，你怎么转的话都是不正确的。手肘呢由于造型限制呢转不到90度，拳头的转动呢也是因为这个板子呢居然在内侧，你的旋转幅度呢其实并不是说很大。腰身可以动了，脚前后左右踢没有问题，膝盖的可动很小啊。总而言之呢，造型限制了它诸多的可动，所以你在照相的时候呢，它可能大部分的时候都是站立的一个 pose， 并不适合说啊、摆出一些比较这个比较复杂的动作，可能是稍微有点做不出来的。那但是我觉得它的架势还是不错，而且它这个手的这个胳膊啊，这个长度我觉得是蛮霸气的。 OK， 那我们就来啊示范一下它的一个变形过程好了。变形的时候呢，先把腰部呢旋转180度旋转过来，然后呢这个脚掌就往前推，
脚掌往前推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这个板子往前放啊，这里一样往前放。两侧的话呢，可以做一个简单的小合并，到这儿。然后这个部件的话呢，就把它往前面，这里推过来，这里再伸出来，然后从这边扣下去。好，这边，那这边也是一样啊，往前这样整个转过来，把它给扣上。这个时候呢，下半身已经算变完了啊，上半身也是很简单。把这个手臂这个地方翻开，然后记得啊，手掌本来是这样子，记得把它翻转过来，翻转过来的情况下呢，才能够顺利的收到内部去。如果你不翻转的话呢，手掌是收不进去的啊，各位知道一下就行了。这里手掌做一个翻转，然后呢塞到小臂内侧去，整个塞进去，然后记得二头肌做一个旋转，然后呢胳膊这里关节往下放，啊放下来，放下来。那两侧的话呢都有结合的卡扣，但是呢。我感觉这个公差呢好像没有算得很好啊，真的你需要稍微去调整去对一下啊，因为你还要对，除了这个地方，除了这里面啊要扣上之外呢，你这个地方啊一样要包覆进去。总而言之呢，并不是说很流畅啊，我真的觉得这个地方明明应该下来，应该顺势滑下来，应该要一切都卡到定位，但是我感觉是需要练习一下啊。好。OK， 都扣进去了。最后的这个背包，从这个地方把它给解开，解开之后整个顺势往上翻就可以了。那最后就是把这个地方给卡进去，这里有两个凸根啊，把它给卡进去。好，用力的把它给卡进去。那么这里的话呢，会有一个小裂缝，就是施力是这样子把它抵过去。那这里也是一样啊，把它抵过去。好的，那么上方这里也记得把它给压下来啊，因为它确实。会比你想象中呢还需要更多的挤压才能够完全变形到位。那这个就是 Barricade 的一个外星车辆的形态，武器都直接扣在上面。可以说吧，前面这个东西是比较碍眼了啊。如果没有这个的话，其实它的造型我觉得是不是更好看？但是毕竟它有一个电玩的一个形象在那边啊，去框住了它的一个形象。那我没有玩过电玩啊，所以到底像不像我不知道。但是端这样看呢，我觉得也做得很好了，这个流线型啊，好很多了。OK， 好，就是刚刚这里没有往上推，那后面有一个很漂亮的一个推进的一个这个引擎的感觉啊，这可能是我觉得它造型最好看的地方，非常有重量感啊。虽然都是整个黑的，但是应该各位应该是能够看得出来的。好，那总而言之的话呢，对，它还有一个很大的优点。它比现在的 Deluxe 等级大了很多啊，这个缩水的这个状况呢，在这个玩具身上似乎是比较不能拿出来嘴一下了啊。总而言之的话呢，相较于上一款 Voyage Class 的一个 OP 呢，让我们有些小抱怨啊。但是我还是想，这款玩具的抱怨还是因为它之前有一个很优秀的 Deluxe 等级了啊，所以如果说我们放开一点心胸来看的话，其实这款也做得不错，这款也不是说多差。尤其是这款 Barricade， 它先前，Wolf Cybertron 的十几年前的那个 Wolf Cybertron 是没有这款 Barricade 的。那么这一次的推出的话呢，我是觉得是做的还可以，而且新的角色、新的模具啊，大家可以心有余力的话，可以把它带回家。那今天就给各位进行到这边，非常谢谢各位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